妹妹。原部区杜冰雁接旨。原部区一案现已查明，当日灵山之行实乃无奈之举，大将军为我朝忠臣良将，着本公旨立即释放，命大将军原部区出狱后立刻进宫面见皇上，领禁军和兵马司虎符。袁氏夫妇伉俪情深，本宫特许挑选良辰吉日再办婚典。臣遵旨。月色太寂寥，一曲良人之君桥，一枕相思空念你的妙。恭喜大将军，此番灾祸虚惊一场，日后定然前程无量。思念纷飞，多谢公公。我要在心夜出逃，借月光皎皎，捕捉你的笑到天涯海角。举上夜色千万飘，喝着思念熬，熬出缕缕情丝之煎熬。我要在今夜醉倒，伴月光皎皎，想念你的好意地动山摇。喝一口美酒两小，喝着相思药，梦里和你一起灯破晓。妹妹。月色太寂寥，一曲良人之君桥，一枕相思空念你的妙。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我袁某今日能够逃过一劫，还要多亏诸位在外奔波，请受袁某一拜。将军大哥，我要在今夜出逃，借月光皎皎，捕捉你的姐姐。从上次花轿以来，我们一路跌跌撞撞，就算我是个胆大的也都怕了。虽然我们上错了花轿，但是我们也各自找到了如意的郎君，而且皇后娘娘还特意下旨让我和将军重新准备婚礼呢。要我说呀，你们这歪打正着的两对小鸳鸯啊，就该好好饮一喜气，好好的重办一场婚典。我也正有此意，我们夫妇二人就顺着袁将军和杜小姐的机缘再办一场婚礼，再闹他一场，如何？我与齐兄不谋而合。我们也去，我们也去。嗯，正好人都热闹。这样的话，我后定能准了我们的婚事。嗯，这个我来筹备，然后热闹个三天三夜。好。姐姐，我们去仙女庙拜拜吧。感谢仙女娘娘给了你一个威武的大将军，给了我一个俊俏公子。好，就按你说的办。走。